刘佩玥最近可以说是倒霉到一个点，在去年十二月拍摄新剧《把关者们》期间，差点连人带车掉下河。早前他又拉伤脚和腰，之后还因为打喷嚏而导致脖子痛。日前他就在社交网站透露伸舌，这天阿蒙为《把关者们》开工的时候也有交代病况。伸舌是现在已经多久了？我想就是三四天一个礼拜左右。那在这个礼拜就是好痛，就是好像有一些很多针在夹你啊，或者是有时候好像火一样烫。对啊，我没有想过那个神经系统是那么敏感。对，它就是不是在外面痛的，就是在里面痛出来。我觉得很特别啊，但是没有生过这一次生医生，就是觉得哦，我的身体真的是要调理一下了。阿蒙获得大批网民送上鼓励，以及教他一些治疗良方，所以阿蒙也很感谢大家的关心。我在这一段时间就是收到很多那个 message 啊，就是那些关心问候还有支持。我没有想过就是生舌，就是生这个病，大家会那么紧张。对，因为很多人会告诉我去哪里看医生啊，然后告诉我要吃什么不要吃什么，然后好像我快要生一条，我生蛇不是生孩子，所以大家不用那么担心。其实这天和阿蒙一起为新剧杀青的还有袁伟豪、陈家乐、丁子朗、王敏义和林普莱。首次和家乐合作的阿蒙大爆前辈在拍摄前后都有一个非常特别的习惯。在陈家乐身上我学到这是唱功，常常去唱歌娱乐大家。不是娱乐。然后其实他是一个前辈嘛，但是他完全没有那个那个架子、啊。我比你连长一点点呀。但是你入行很久嘛，他就是很会就是带动气氛，然后带领大家去做一些大家一开始都不愿做的东西，比如说要去练习很多的场口，他会主动叫很主动叫他们起来去一起去练呢、啊。那大家的那个 team spirit 很好，所以我觉得他是很专业的。其实他也很累啊，但是他完全没有去说我很累我要休息，他反而就是带动那个气氛，就是大家一起去练吧。阿蒙觉得和这班拍档合作获益良多之外，还建立了一份深厚的友情。来到杀青的这一天，他和家乐都说很舍不得，好想再拍多一两天，很久没有这个不想收工的感觉，就是很舍不得，因为整个剧组啊、演员们啊都是非常非常好，就是很好玩、很认真、很专业，那大家都是会有一种不舍感觉啊。因为我们好像经历了很多事情，譬如我们学员的关系，我觉得特别好的，因为我们真的是一起出来练习这个爆抄，还有我们一起去在山里面去拍摄很多天都是很辛苦的，所以特别有默契我们。而拍剧经验丰富的阿 Ben 就说，那种不舍的感觉不会那么快出现。不舍的现在还没有这种感觉，因为我们通常都是比较好奇怪的，譬如说明天我没有工作嘛，明天没有工作，在我起床过后，我觉得好像我觉得应该是有点事情要干，但是已经是放假了，没有什么可以做了，那所以可能在那个时候会开始有点想念那个剧组。但是我应该做完这部剧以后，我会有一段比较长时间在等下一部剧，那所以我会把这个时间大部分时间去做我自己的音乐。那我想就是希望能够比较有空档的时候多做一点音乐。